鼻塞、咳嗽不止，身体自带这3个开关：通鼻穴、止咳穴，一揉一按，感冒、鼻炎瞬间好一半。大家好，我是李医生。看诊时经常遇到这样的场景，患者捂着鼻子，声音沙哑地说：大夫，我这鼻子堵得厉害，晚上睡觉都只能张着嘴，或者不停地咳嗽，脸都憋红了，还一个劲儿地说这咳嗽止不住，太难受了。天气忽冷忽热，再加上早晚及室内外温差较大，感冒的人也愈发多了。一感冒，很多人都会出现鼻塞、咳嗽等不适，这虽然不至于要命，但也烦人得很呐。那种鼻子不通气，呼吸都费劲，还有咳嗽起来没完没了，胸口都震得疼的感觉，真的让人备受折磨。那要是不慎中招感冒了，我们除了吃药，还可以怎么缓解这些难受的症状呢？其实，咱们身体自带好几个通鼻穴、止咳穴，大家不妨顺手按一按、揉一揉，在一定程度上能缓解不少不适呢。先来说说缓解鼻塞的通鼻穴。第一个是迎香穴，迎香穴是人体的感风之处，也是治风之穴。就好比是咱们身体鼻子这个大门的守卫，经常按摩它，能把那些捣乱的风邪给赶跑，起到祛风通窍的作用，而且还能促进鼻子周围的血液循环，让气血通畅起来。气血一通畅，外邪就不容易侵入体内了。这样一来，鼻干、鼻塞、流涕这些让人烦恼的症状就能得到缓解。迎香穴在鼻翼外缘中点旁，鼻唇沟，也就是咱们常说的法令纹那个位置。具体怎么操作呢？先把2手的食指指腹互相搓一搓，搓到指腹微微发热，这时候再按揉迎香穴，顺时针按20次，再逆时针按20次。就这么简单的一个动作，坚持做，你会发现鼻子慢慢就通气了。我有个患者之前感冒鼻塞的厉害，晚上睡觉都得用嘴呼吸，嗓子干得难受。我教了他按揉迎香穴的方法，他回去坚持做了几天，来复诊的时候跟我说，鼻子通气多了，晚上睡觉也踏实了。第二个通鼻穴是印堂穴，经常按揉印堂穴，好处可不少。它不仅能有效改善鼻部干燥的情况，让鼻腔保持湿润，还能预防鼻炎、感冒等疾病。印堂穴在2眉头连线的中点，用食指指腹、中指辅助，从印堂穴，也就是2眉之间的中点，慢慢推到发际线。动作要慢，稍微用点力，以感觉微麻、发胀为宜。上下往返20到30次，每天做3组。我有个老患者，一到换季就容易感冒，一感冒鼻子就特别难受，又干又堵。后来我让他坚持按揉印堂穴，一段时间后，他跟我说感冒的次数好像减少了，就算感冒了，鼻子也没那么难受了。第3个是风池穴，中医理论认为鼻为肺之窍，而风池主治肺中寒。快速擦动风池穴，就像给鼻腔打开了一条快速通道，能让鼻腔快速通畅，缓解鼻塞。而且要是风寒感冒引发的头昏、头痛等不适，擦风池穴也有一定作用。风池穴在后脑勺下方颈窝的2侧，由颈窝往外约2个拇指的位置就是。具体操作的时候，将2手拇指或者中指、食指指腹分别按在左右2侧的风池穴，快速擦动风池穴上下，每次擦2到3分钟，以感觉到局部皮肤微微发热为宜。与此同时，用鼻子做深呼吸，你会惊喜地发现，鼻腔很快就通畅了。不过要注意，擦动风池穴时动作要快，老人和小孩擦的力度可以轻一点，千万别擦破皮了。我有个小患者，感冒后鼻塞得厉害，还伴有头痛。他妈妈带他来我这儿，我教了他妈妈擦风池穴的方法，让他妈妈回去给他擦。第2天他妈妈就给我打电话说，孩子鼻塞和头痛都缓解了不少。说完缓解鼻塞的穴位，再来说说缓解咳嗽的止咳穴。第一个是少商穴，这少商穴可是肺经之穴，肺主气，
似呼吸，刺激拇指上的少商穴，就好像是给肺经之气打开了一个出口，能把体内多余的肺经之气排泄出去，有解表清热、清肺利咽、苏厥开窍的作用。而且外感风热引起咳嗽、咽喉肿痛的时候，刺激这个穴位也能起到很好的效果。它位于拇指末节桡侧，也就是大拇指指甲盖外侧，距指甲根角侧上方 0.1 寸。具体操作的话，用一手拇指指尖按揉对侧少商穴，每天早晚各一次，每次3分钟。要是有咳嗽胸闷的情况，就垂直掐按穴位，左右两手轮流进行，有刺痛感就行，每次各掐按1到3分钟。刚开始按揉刺激少商穴的时候，会有比较明显的酸胀感，这其实是取穴准确刺激得当的表现。保持力度持续按揉片刻，酸痛感就会慢慢减轻。不过要提醒大家，日常调养需要持之以恒，不能操之过急，用力过猛，以免造成皮肤损伤。第二个鱼际穴，它属手太阴肺经的行穴，是气血出入的关键穴位之一。五行属火，行主身热，所以常按揉鱼际穴，能解表清热，通利咽喉。除了有助于止咳外，鱼际穴还能缓解扁桃体炎、慢性咽炎、支气管炎、发热等症。在中医临床上，鱼际穴还常用于调理声带，对慢性咽炎、声带过度劳累引起的阴哑、失声等有较好疗效。摊开手掌，大拇指根部和手腕连线的中点处就是拇指立起，用指尖用力点按，以出现酸胀感为宜。点按压时，要使力度深达皮下组织，而非只在皮肤表面按揉。我有个患者是老师，平时说话多，嗓子经常不舒服，还容易咳嗽。我教他按揉鱼际穴，他坚持了一段时间后，跟我说嗓子舒服多了，咳嗽也少了。除了穴位按摩，增强免疫力也是预防和缓解感冒鼻塞、咳嗽症状的重要方法。免疫力就像我们身体的一道坚固防线，能抵御外界病菌的入侵。那怎么增强免疫力呢？首先，适当的运动必不可少。运动能促进血液循环，让身体的各个器官都能得到充足的养分和氧气，从而提高身体的代谢能力。像散步、慢跑、太极拳这些运动都很适合不同年龄段的人。每天坚持运动30分钟到1个小时，长期下来，你会发现自己的身体越来越强壮，感冒的次数也会明显减少。我有个患者，以前身体比较虚弱，经常感冒。后来我建议他每天早上起来去公园慢跑半小时，坚持了半年后，他跟我说现在很少感冒了，精神状态也好了很多。其次，保持良好的作息习惯也非常关键。睡眠是身体自我修复和调整的重要时间。如果长期熬夜，身体的各个器官得不到充分的休息，免疫力就会下降。所以要养成早睡早起的好习惯，每天保证7到8个小时的睡眠时间，晚上尽量在11点前入睡，这样能让身体在睡眠中得到充分的恢复。另外，情绪对免疫力的影响也不容忽视。长期处于焦虑、紧张、抑郁等不良情绪中，会导致身体的内分泌失调，从而影响免疫系统的正常功能。所以要学会调整自己的情绪，保持乐观积极的心态。当遇到压力和困难时，可以通过听音乐、看电影、和朋友聊天等方式来缓解压力，放松心情。在食疗方面，也有一些方法可以帮助我们增强免疫力和缓解感冒症状。比如喝姜汤，姜具有解表散寒、温中止呕的作用。当你不小心着凉感冒，出现鼻塞、流涕、咳嗽等症状时，可以煮一碗姜汤喝。具体做法是取适量的生姜，切成薄片，放入锅中，加入适量的水，煮开后转小火煮15到20分钟，然后加入适量的红糖调味即可。喝上一碗热气腾腾的姜汤，能让身体暖和起来，缓解感冒症状。还有蜂蜜柠檬水，蜂蜜有润肺止咳、
润肠通便的作用。柠檬富含维生素 C， 具有增强免疫力、抗氧化等功效。将新鲜的柠檬切片放入杯中，加入适量的蜂蜜，用温水冲泡后饮用。每天喝上1-2杯，不仅能补充身体所需的维生素和水分，还能增强免疫力，预防感冒。大家看，咱们身体自带的这些穴位，就像一个个小药箱，在感冒鼻塞、咳嗽的时候，只要我们合理利用，就能起到很好的缓解作用。而增强免疫力和食疗方法，则是从根源上预防和改善感冒症状的有效途径。不过，如果症状比较严重，或者经过一段时间的自我调理后症状没有改善，还是要及时到医院就诊，可不能耽误了病情。希望大家都能掌握这些简单又实用的养生方法，让自己的身体更健康。